即届选总统，国民党阁战败选无掉。捌选过国民党党主席的孙文学校的总校长张亚中跳出来指控朱立伦，而即届的选举操盘犯下三大错误，伊呼吁朱立伦应该请辞负责。不过，新考立委齐卡心认为，伫这个关键时刻，国民党爱先求安稳，所以伊支持朱立伦做完即届的任期。朱立伦先生，你要了解，你正在写历史。 你要给中国国民党立下什么样的榜样，什么样的案例，你自己看着办。真的不要让人家看不起，好不好？总统败选，这个责任送未来担。那样搁再掀起一波要将党主席朱立伦换掉的声音。中国国民党不是天天要学校里面挂着礼义廉耻这个牌子吗？难道面对自己关键时刻的时候，那个耻就不在了吗？ 话讲朱立伦应该爱请示落台，表示负责。来竞选过党主席的张亚中，讲国民党这边犯下三大战略错误，为放弃初选制度到校友谊密列不足，最后搁互拿白合无甲并联党的地步。你可不可以来党内来一个信任投票，由全体党员进行信任投票？如果没有过半通过，你立刻下台。 毕竟总统大选，国民党连续输3摆，一定拢无法度完成政党轮替。严过到伫校友期张万安真济关市首长出声挺朱立伦了后，新科立委嘛跳出来表态。我支持朱立伦主席完成他的任期，因为其实这一次国民党在国会的席次上是有很大的斩获了。朱主席不一定是做的最好的主席，但是在此时此刻，我们需要一个稳健的国民党。我们在这边也要呼吁所有党员同志伙伴，我们应该要持续的提出革新的方案，而不是持续的内耗。败选的影响，党内爱先安定落来。目前国会朱立伦的任期敢若剩1年半时间。啊，那伫这边的选战扮演强心针的副手赵少康，伫新任党主席的竞选内底，嘛有真悬的支持度。我想少康兄在每个职务上，他都能够发挥得淋漓尽致。我相信党有党的规划。 我们身为党员，会尽自己的本分。校友期回归期间，党部暂时未搁再插手。Hello， 我是易景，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。